渔翁，柳宗元，唐代。渔翁夜傍西岩宿，晓汲清香燃楚竹。烟消日出不见人，雷乃一声山水绿。回看天际下中流，岩上无心云香烛。渔翁晚上停船靠着西山歇宿，早上汲取清澈的香水，以楚竹为柴做饭。旭日初升，云雾散尽，四周悄然无声。渔翁摇橹的声音从碧绿的山水中传出。回身一看，他已驾舟行至天际中流，山岩顶上只有无心白云相互追逐。西居，柳宗元，唐代。久为簪阻泪，幸此难移折。闲衣农土林，偶似山林客。晓耕翻露草，夜傍响溪石。来往不逢人，长歌楚天碧。长久被官职束缚，不得自由，幸好被贬谪到边远的永州一带。闲静无事，与农人的菜圃为邻，有的时候就像个山间隐士。早晨耕田，翻锄带着露水的野草，傍晚伴着水击溪时的声响归去。来去之间碰不到那庸俗之辈，眼望楚天一片碧绿，高歌自娱。